用生命影响生命，把自己活成一道光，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借着你的光走出黑暗。请保持你心中的善良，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借着你的善良走出绝望。请保持你心中的信仰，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借着你的信仰走出迷茫。请相信自己的力量，因为你不知道谁会因为相信你开始相信了自己。愿我们每个人都能活成一束光，绽放着所有的美好和希望。新年伊始，用泰戈尔的《用生命影响生命》这首诗与大家共勉，愿大家跟我一样，拥有一束美丽的光，希望的光。